刚才实在对不起啊，刚才稍微断了一下，刚才按到 F10 了。那我们先把本来的视频上传上去。这一期什么都没干，什么都没干。这个。哦，上一期我们是录到这吗？有点短啊。我在吃个吐司面包，看着我的视频。好吃。加油，加油。录到这了，那我去煮汉堡，那么我马上去。应该是这，我把声音开一下。对，我们书城变了个样。其实我不建议大家去选这个，虽然可以加好感度。啊，筛掉啦！好吧，我再把这块面包吃好。我陪你个吧，陪。对不起。我也好累啊。在这里我还是先存个档吧。当然获得的成就和低智商，什么？我才不呢！我尝试一下吧。
哦，有，好吧，我就说我会出意外了。那我们来，我操嘞！难道这个拼图有计时的？多尝试几次，我现在跳过一下。我操嘞！我终于拼完了，我就花费了一次，还是蛮简单的其实，智商上的优越感。那好不容易弄好了，那我们再读个档吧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流程吧。我先把这个弄过来，然后你看这个还在上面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把这个弄上来点，先上去。哎，那这样又不对，对不对？那我把这个拼了上去。哎，怎么越来越怪了？呵呵。实在拼不好就算了，真是的。我再试试吧。我在努力的做垂死斗争。对呀，那个东西要下去。刚才一定是失误。好吧，我错了。我的错，我的错。如果有兴趣的小伙伴，可以向我这样拼完。这样对。啊？忙着就好，可以出去了。哦，然后。哎，我走了，你说呢？不知道。这样啊，你昨天拼了一晚上，板城睡得好干。抱歉。灰。一脸八卦的笑，好吧，我又饿了。你昨天怎么了？没怎么啊。低血糖晕过去了啊，就这样。是啊，怎么了？昨天一大早，总裁抱着你从办公室走出来了，大家都吓了一跳呢。什么？
我还以为你们俩，我没有什么，别误会。不，好啦，没有误会。我们总裁多少人会计呀？要是能真勾搭上他，你就要偷笑了。那个破男人，脸红。小小的情愫在萌芽哦。好的。好不容易，这个当千万别删啊！听话，保证一路串红哦。就不要勉强。宋花花，哎，果然这种晨光游戏就是要这种。什么的，似懂非懂，你跟着向我走了，再吃。实在不行的话，大家去看本鱼大大的视频吧。等一下，让我准备好，心理准备。袁楚飞，我爱你。袁楚飞，后国的啊不，全国后援会。我们永远都是你的爱妃。好讨厌，好多粉丝啊！一线巨星只是自然的，等你成为一线女星，也有这么多粉丝的，感觉还是很遥远的事。要怎么配合啊？再纯粹吧。我操嘞！可是。哎呦，我脚有点痛啊！那还有说，哦，果然是他的后援会啊！燕祝妃，燕祝妃，燕祝妃。这时，好吧，很多东西我都不读的。
啊？这打，这些东西都打路，感激不尽。哼，加戏你这么不懂事，加戏就算了吧，再多历练吧。死丫头，被吃点豆腐有什么要紧的？那个就是严楚飞，其实还真的蛮帅的。啊。哦，Action！帅哥，帅哥，什么鬼？你好，给。蓝山咖啡可以暖心。咔，一条过。这混蛋，超级巨神！我去，什么？不冷，谢谢。梦田和出神的表现都很不错哦，也签收了，虽然不是代言人，你们俩都要再接再厉哦。是，段总，苏晨、柳梦田，你是新来的艺人？是，你现在才知道。总裁好，我是柳梦田。哇哦，作者你 P 的也太好了吧？什么？修顺是你 girl 变成咖啡 girl，顺是你 girl。我操！我操！我操！啊不！我走路。刘亦菲，星运值，哦，那现在一定要保哥的，读错了，我本来想保个当的啊。保一个，然后我，大家都知道吧？因为那个后期有那个变签嘛，
我写。哦，我们获得了一个结局，啊，这就是那个要炒作的结局。唉，虽然这里还有个便签没集齐，但是，已经很好了。那再回顾一下吧。但是这里幸运值，是有点，是鬼。林威姐，林威是那个，段林威，大家都知道了吧？姓段啊，大姐头回来了，真的吗？真的，他要上去了啊？不早说，林威姐好，真的好跟段玄玄有点像，金牌经纪人啊，我要这个经纪人，谢谢。拉拉向你们介绍段林威，林威姐是我们公司首牌金牌经纪人，这2年一直在萨克纳斯大学进修，之前带过2位艺人，一位是严楚飞，一位是陈雨柔，现在都成了超级巨星哦，好厉害！你们这些都是新人吗？是的。哇哦！建议大家在这里不要选那个。刘文杰好，我叫刘梦甜。前阵子拍过一个牛奶广告，厂商的评价还不错。不过对于娱乐，我还有很多不懂的地方，还希望林薇姐以后能多多指教。好的，以后我们会在那个加深的印象。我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加深的印象是什么。刘杰好，我是受不了的嘴疼型。好，太好了。对呀，那个加深政客就是有野心，就是这样。所以肯定他不会选刘梦甜的，除非我们有什么做的不好的地方。探班笔记。哦，那个我就，哎，这个反正每一个都会探下来的，所以你不用存档。刘亦菲至暗拍摄广告。喂，我给你，我给你们这个差评了，这是刘亦菲吗？我操嘞！好美呀，不愧是天仙姐姐。亦菲，林薇姐，那我们先那个搜一下，以往常的这样搜一下，大家都知道刘亦菲是谁吧？是男人得道去，什么鬼？杨幂耶，林志颖耶，稍微看了一下，哎，这也是闺蜜耶，好好哦，哎，姚贝娜耶，她有好多闺蜜哎，我操嘞，好吧，我们就看一下她的百度打百科，就像这样子，那我们看一下晨光里的。其实样子也差不多了，一个比较白，一个比较那个，好吧。
等一下，stop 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刘亦菲。在什么什么地方饰演什么什么什么？你好，获得顶级美女星美貌排行榜第一啊，第一名啊，恭喜啊！谢谢，亦菲姐姐，我是你的粉丝，能给我签个名吗？可以。精致的五官，美哭了。段老师的科普时间，刘亦菲知名女演员，以惊人的美貌和古典气质获得“神仙姐姐”的美称，有人赞其。我操嘞，没什么演技。对啊，对啊，每次都用一个表情演完全剧。哪一份？其实我觉得他没有那么好看，不知道为什么那么火。那肯定我们是要选第二份啦，美貌是女艺人的敲门砖。啊，如果每到沉鱼落雁、闭月羞花的程度，一切皆是浮云。还有两个哦，数学来呗。哎，林志颖，林志玲，对，林志玲。哦，稍微等一下，我上个厕所。回来喽，回来喽。啊，这个就是林志玲。相差还不是很大，就这样子，相差还不是很大，就这样。看不出哎，甜心巧克力，好吧，那我们还是继续吧。大家辛苦了。今天多亏大家的关照，才能顺利完成节目的录制。多谢大家，呵呵，不客气，你也辛苦了，再见，路上小心哦。林志玲，再说两句呗。对呀，给大家问个好啊，一定有语音，我打五毛，3、2、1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的还有别的同好，大家让让。刷什么大牌，说两句有什么关系？无奈，没关系，我给大家问个好，不会耽误他的，真给面子，5毛钱又没了。Hello，我是林志颖，祝。好吧。这倒有语音啊，说的不错。还有通告，先走了，大家拜拜拜拜。我要读快点，林志颖，中国这里就不读了啊。情商高啊，气质优雅啊，烂片女王，不，烂片女王，她的电影我都不看，我也觉得她是票房毒药啊。我觉得林志玲挺做作的，其实尤其她的声音太低了，不喜欢她的眉体前的那个假，那么假，一味讨好记者，又一点都不真情绪。娱乐圈很多时候需要混个情商，林志玲40岁高龄还能以优雅知性、形象、屹立不扬、高情，他红自有红，他红的有理由。当然我们要选第二份笔记，或者我写错了，到时候还可以再来一次。找我长这样的，我操嘞！我再查一下。哦，赵薇长这样。
对呀，赵薇长这样的，我们的小燕子，这个差别倒还蛮大的，真的。好吧，大家好，我是赵薇。赵薇你好，为什么你想做导演？最近啊，对，赵薇拍过一个电影叫《致青春》啊，是一个很好的电影。赵薇是这样的人谢谢大家，你准备好啊？哦，是黄晓明。请问作为赵薇的好友，你有什么想对他说的？等一下，赵薇同学，哎，没错哎，黄晓明真的在。为什么你要跟李菲儿分手？张翰，Angelababy，好吧，那我们先搜一下黄晓明啊，大家都知道，小明哥肯定很帅呗。最近也有一款那个电视剧啊。哎呀，你们再画像一点就好了。哎，小明哥，对，他和乔任阳拍了一部戏，叫做《锦绣缘》，希望大家去弄一下，不然他做什么我永远吃不下。好兄弟，致青春没错啊，《还珠格格》没错啊。哎，还不能弄，呵呵呵。致青春一点都不好看，就是啊，我快看的这张，我觉得好看。赵薇貌似小燕子，致青春我也觉得一般。轻易的放姐已经肯定了，肯定要选第二个。如果大家有时间就暂停吧。3日后。好样的，那么我觉得我这期可以不做下去了。那么，大家下期再见吧。也录了很长时间，已经录了34分钟了。那么，喜欢这款游戏的大家，可以再去看看。那希望这个游戏越做越红，把这个完结掉。YT 大大也是很不容易的，希望也支持他一下他的游戏《应援节》，还有啥啥啥，让我看看，《应援节》、《玉轮》什么作品都可以啊。那么大家下期再见吧。那么大家下期再见，拜拜。